上怎么看出市场被踩碎？谢谢你们，谢谢。面对敏感问题，鸿海创办人郭台铭只字不提。大陆《环球时报》发出震撼消息，大陆税务部门近期依法对富士康集团在广东、江苏等地的重点企业进行税务稽查，而自然资源部门对富士康在河南、湖北等地的重点企业用地情况也进行现场调查。鸿海稍早发布重讯表示，会积极配合相关单位的作业办理。而《环球时报》在这篇报道当中也引述了厦门大学的对话，虽然强调这是大陆官方正常的依法行政，不过底下这段话却耐人寻味。他强调，包括富士康在内，台资企业在大陆分享发展红利，获得长足发展的同时，也应承担相应的社会责任，为推动两岸关系和平发展发挥积极作用。实在袂使你讲吼啊，选举若到，啊，特别逼台商表态，是要击退中国。好好啊，照顾咱台湾的企业，大家讲好唔好？好。啊，咱来支持鸿海、富士康，啊，来支持台湾的企业，大家讲好唔好？好。讲好唔好？好。有一阵子，鸿海创办人郭台铭积极投入大选，消息敏感，台商圈也都密切关注事态发展。体育新闻综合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